到空气中。好了，这期就聊到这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各位，今天的新闻超链接就到这里。主持人负责代表节目监制白中华，超链接团队成员刘飞、洪玉期、贺佳、杨洋，感谢您的收听。请您锁定中国之声22点之后，欢迎收听决胜时刻。